吧。哎，没有了，这次变四转量，四转对四哎，五转是30%，反正五转一定会亮。哎，又大只哎，好猛哦！它往右边哎，这模式不错，真的是大只几率比较高。哇，一般超容易开黑吧，开到我都想砸它。连续三四只黑吧。哦，手好酸哦，莫名其妙录了半小时。真该要开直播才对。再来叫一声抽选，准备6000没突破，放年是一到16转，天堂是1到5转，好猛哦，天堂是17到5转呢。最后8转结束，哎，他模式很多手，只要开得到就是天堂跟地狱，真的是天堂。哎呀，没开就是哦，超难打。那就是打八花，开了就是天堂。一直囤，一直囤，一直欧吧。好了，危险的开始了。5转内就维持天堂模式。目前6000多没了。5转内，让他自己抽好了，好恐怖哦。第3转最有机会。然后危险的，海浪的声音。4转。结束，哎，亮了，哦，所以可是它没有亮，哦，有亮有亮，大只大只，哦，好险，没有出去，影片继续拍，加油，一次拍到1万美，好，路上小心，不要骑太快，现在精神状况不好。见啊！
没抽到连庄。好，准备五转内抽选天堂模式，看有没有跳出去了。第二转，四转亮了，海浪伸出来。破纪录，破纪录！哦，又连庄，吓到！太幸运了，破纪录了，跟乐胜一样。乐胜的那个我破他们的记录，神龙降临18000美，目前他们这里的两台天堂扶桑我开最好。因为前面也是有人有开这个模式啊，或是流星雨，但都还好，没有说很厉害。只有一个流星雨快20只，啊，有的也是大概6-7只就结束了。现在我好像应该开了快20只有。你有算我开几只吗？没有，好像20只有了，枚数变超多的。奶头是说有20只了，大大小小加起来。在那边走来走去，我这边都会拍到你，拍到你在那边走来走去，这有反光，你知道吗？好，我们现在来请我们的妹子帮我们抓牌，拍后拍你的背影，抓牌一下，五哦，两转就亮了，左边右边啊，黑马没关系，已经开很多大只了。看能不能再抽选到。7000枚，
第一次影片拍那么长。没抽到了。第三转，然后结束了。哎，有有有有，还在天堂模式，而且又大只的。你这边要拍吗？不用了。这台大概玩了，这是第三次，玩了三次就毕业了，成就达成，算蛮幸运的。他们这一台第一天刚上架，我就两台都抄了，然后开了很多支牌，但是都开不好。然后后面就都小玩玩而已，就是可能400枚、800枚这样玩一下而已，没有硬抄。今天很幸运的爆了出来。哦，又连装了。那个脸应该也要拍吧？那个也很难遇到。可能是我在这个模式比较好抽到，不然之前打真的觉得很难抽到连装模式。安心演出。不然你看过那个流星雨？应该是那个吧，就 那一天那个人最好，16只哦。其他的流星雨都还好，都10只内。啊，天堂模式有看过吗？你的班没看过。啊，是不是又有人开到天堂模式？啊，但开得不好。可是他，哎，是不是那个宇轩开的、啊？他是不是天堂模式，然后又有 流星雨？啊，这样不是开得不错吗？有啊，这样算不错吧，十几只算不错吧。啊，我这个比较扯，我这个目前是超好，20几只了吧，然后20几只，啊？20几吧，记得20几。我本来剩大概800枚啊，啊，10只的话就大概3600枚到4000枚，20几只。还是30只，因为也有欧吧。看这个连装抽选抽到什么的，往右有机会欧吧，真的欧吧，好，继续再给它抽下去。这影片也破纪录了，已经快50分钟了、欸，我很少影片会拍那么久，因为它一直开，我知道一直拍，拍一下什么是天堂模式的感觉，就是这样五转内都有机会会亮了起来，然后抽选的时候抽到就会叫一声，有时候会吓到，好了。现在继续看五转内了，让他自己抽。危险，快五转了，第四转结束。哎，没有结束，还在，好险还在。欧吧，
戳下去，第三转没亮都会觉得很恐怖。哦，第四转亮，怎么感觉又是欧巴？真的欧巴，开始在开欧巴了，内部无彩金了，彩金吐光光，开始释放出欧巴，啊，不然就快八千美了。赶快连装一下，抽一下连装。没抽到。哇，影片50分钟哎，超长。亮。第二转，天堂模式，天堂模式结束了，一直开欧巴结束了，哎、欸，还在哦，大只了，终于大只了，三只欧巴补一只大只给我，算你还有良心，8000美确定，难道我要第一个万美达成？没有人破纪录，喝一下饮料。这样也很难弃塔，因为还想。如果这模式结束之后，还想要再打个几百转看看，看到底是会狂咬，还是会有第二波、第二波的爆脸之类的，会好奇下一只啊，下一只开牌出来会怎样？又抽到连装了哦，舒服，继续抽下去，录到手断掉都没关系。那、啊、你要讲啊，又抽到连装模式。哇，那这个很好万美，也、欸、不是很好万美啊，很快就万美，因为影片大概1小时，然后我就来到了8000多美，真的要四号机比较快，漏比较快，但是要像这样子连开很难啊。差点神器。想害我神器台，你看多多少，叫我洗掉没洗变这样，吓死宝宝。就说区间要打完，因为它有一个区间是一定要打到200多转啊？什么下？
这个是朋友先囤了700枚，叫我接的，也没有叫我接啊，就是我想拼拼看啊，也是感谢他先帮我囤了700枚，准备再看他亮一下，第三转亮，黑把变大只。真的黑吧，变大只。也不是算变大只，应该算抽到大只。几率的，不是稳黑吧？会玩花的都知道。抱歉，我很少在玩花。以前刚接触四号机是南果，再来就是鬼舞者。麻雀物语、超悟空，集中我反而不太敢碰，因为很容易看人家都咬蛮多，天井太高了，然后天井几乎都会欧吧。再看能不能抽到连装模式。准备再抽选，8500多枚，自己抽。结束第五转，还在，好险，又大只。那我玩到这个蛮猛的，我的天堂模式目前蛮猛的，很多大只，可能会万美哦，感觉让人家没办法。脏呢，要不要贴在那边？这个算吗？这个要万美也难。超难啊，刚好被我玩到。我在乐圣那个也有被他们贴啊，因为他们店长也说破纪录啊，没有人开的我那么好，我也吓到。然后刚好又拍到，你看，又拍到天堂，然后又那个，不然那个只有几秒的时间，你有时候
手机拿出来它就不见了，刚好拍到影片，然后你也有拍到照片，嗯，宣传一下这台有万枚的实力，让大家去囤好囤满。赶快再抽一下，连装抽选。已经来了七个小时了。打台最开心的就是这样，本来想说输一输要走了，突然赢回来还倒影，然后甚至可能落到你没办法回去，然后你又要上班，只好一直落下去，或是落到请假，有的没有之类的，落个三天两夜。进来已经录了一个多小时了，最后的七转连装抽选，快9000枚了。好，再来五转内的天堂模式抽选，是390枚，哦，第二转又大只的，太神奇了，杰克，这模式太猛了，9000多枚确定，五号机万枚大概6到8-9个小时，这一台大概一个多小时，哦，又连装，太幸运了，连下去连到台子坏掉，给年轻人一个穿裤的机会啊，应该可以万枚达成了，感谢大家。就终于又靠四号机万枚达成，五号机真的太难万枚了，而且又超久超累。
三转，四转亮。好，继续。再来一个连抽。开了三十几只。